好久不见喽！那我们今天呢，来到了台中康桥，康桥的下游，算是下游了，因为这边刚刚上游的部分呢，还蛮多人手钓客在钓的，所以本来想说要在那边钓，那手钓客太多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来下游一点地方，不要跟他们有冲突，给各位看一下。整条啊，康桥其实很大，整条都是，虽然看上去有点稍微浅了一点，但是鱼超多，真的是超多。待会我们就直接从这边下去，慢慢钓下去，试看看。今天呢也是跟姐夫来，因为姐夫是台中人，所以我们就有回来了呢，就跟姐夫一起约。我们先补下去，先从这边丢看看。诶，都有追哦，有追呢。往前一点。这角度不太好，来换个位置。Lucky， 钓，对啊。看到小只的卷仔，蛮小只的，有点腻了，看它会不会咬。这边小只的，看到一只泰国鲤，待会来换尾看看。诶，那一只泰国鲤跑到哪里去了？我来换尾。啊，我的小米诺变独眼了。独眼呢，好像比较凶。嘿嘿。好，各位，现在是休息时间，10分钟休息一下。太热了，我觉得我应该要上课，太热了。超多，这边小新手村。我们待会来这边试看看，对面也是，对面底下也超级多。各位，我们直接桥上抛下去，因为这边看起来好像比较难下去。没关系，我们就桥上丢。
哇哇哇！哇，爆一下！哇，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，爆一下，超大力！风有点大，我们从侧面爆一下，比较好冲。这边。 去那里？我靠，那边也是一堆啦，都大只的。哇，有咯，一丢下去马上中了。哇，呀！小只的。 刚刚中一只小只的无国鱼，来，现在换姐夫，换他表演。啊，脱钩，有一样丢下去有咬，但是脱钩了，安息再来，丢吧。有，中了。 这一只大只一点，哇！这一只要引拔哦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再来再卷，再卷，碎哦，大只一点，哎，看本钩直接正吃啊！放掉，放生，哇，靠北，中了，哇，丢下去又中，哦，这只大哦，拉得起来吗？我现在断掉，亮片8到1只。 断线磨到边边的石头，线断掉了，超大只的。刚刚看到那一只很大只，没关系，换。哇，大，没有开到机，赶快开。啊，我觉得拉不起来。 哇！哇！不要动！不要动！哇！ 哇！哇！肥啊！这只超大，2斤半吧。哇！引拔上来了，还好，
啊，各位又中了第三只、第10只了吧？超大，真的超级大，起码2斤多，快3斤了，真的超肥。那这边也是鱼多到不行，所以这边也应该算是台中康桥的新手村，也接近康桥下游，蛮好钓的。哦，有了，中哦，有，哇，卡草了，哇，叼住草了，断线收场，那边太多草了，应该也是磨到石头，所以断线。再来换。哇，有，马上，哇，我靠！鱼飞走了，飞到桥下了，救不了它。哎呀，哇，这脱钩，真是的，哎，又开始热起来了。啊，哇，脱钩。哇，至少脱5次钩了，超过了，应该有6、7次了。对，哦，丢下去就在抢。哇，小只，啊，这么小。啊，各位，我们再钓1只就好了，再换点下去。哎呀，哦，下去一竿就中，哇，一竿就中，又是小只的，啊，啊，好累啊，我们直接换点吧。啊，我们来到了台中康桥，这边是观光钓点，所以很多人。晚上呢，旁边会有亮灯，岸边都会亮灯，所以更漂亮，很有 feel。真的是观光钓点，太多人了。好，我们就不跟他们一起了，因为这里也是很容易就扒到线，我们就往前走，到前面比较可以避开他们的地方，我们就继续钓。来，我们直接抛第一竿看看。哦，哇，哇，看，哦，很咬很咬，可以哦，都会追哦。哇，中了！哇，哦，好大只的芒果！哇，哇，碎哦！哎，他进我家了啦，是新手了，放在底下。哇，
超大只的，这一只芒果超肥。到我家养了。这边旁边的水流声太大声了，讲话要大声一点。哎，真的超热，超喘的。哦，中了！哇，又一只！哇！多钩！我们直接抛近一点就好，因为它近的这边还蛮多只的，慢慢收回来。冲啊！哇！脱钩！这边好像比较多，试看看这里。这追了，这追我的。哦，中鱼，哇！有一只乌锅鱼，蛮中型良景。哦，姐夫中鱼哦！一只吴锅鱼，好黑啊！有哦，比脸大哦，放生。生命力顽强，中哦！哇，这只大只，漂亮的多啊！对哦，下去，直接放生了。有中一只，哇！哦，姐夫的下课鱼中了，剩下我还没有下课鱼。最后一竿好难钓，下课鱼真难钓。那么小，这次下课鱼这么小的吗？
甲壳鱼太小只了，所以我来重钓。我觉得那个袋子不合。哎，这个好像 OK 哦。可以了，这一只 OK 了，对吧？哦，好，掉了。好，各位，我们今天就台中钓游结束。太热了，今天一整天真的超级热。今天的钓况呢也还不错，钓蛮多只的，也没有去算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的朋友帮我订阅，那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也帮我的频道订阅一下，谢谢，拜拜。